谁呀？嫂子在家呀。小月来了。嫂子，这是我和强子种的有机蔬菜，我送点来给你们尝尝。放着吧。好。嫂子，我今天来找我哥有点事儿，我哥在家吗？在家。他哥，小月来了。小雪来了。哥，来这边坐。好。来，家里都还好吧？还好，都还好。这么久不来，准没啥好事。你这回来是有什么事儿吗？哥，我有什么事儿你就直说嘛。哥，最近强子不是刚弄了个大棚蔬菜嘛，我们又多弄了几块地，就是钱不够。我这次来就想问问你，能不能借点给我？哦，你和强子还差多少？差不多10万。10万啊？你这样，我刚结了有8万块钱的工程款，然后呢，我给你6万，我得留2万，我好给你嫂子有个交代。好。行，哥。那你等我一会儿，我去给你拿。好。哎，小雪。哎，哥。这6万块钱呢，你拿来。行，哥，等我把菜卖了，我就把这钱立马给你送过来。不急，你拿着慢慢用。那我就先回去了，强子还在家等我呢。那也行，那你路上慢点，小心点啊。好，路上小心点。好。嫂子，我走啦。不吃饭再走。不了，嫂子，家里面还有好多活呢，我走了，嫂子。那行。哥，我走了。行，到家了说一声啊。好。我走了。豆豆，刚才小雪来找你有啥事啊？我看她匆匆忙就走了。也没啥事儿。小雪和强子不是做那个蔬菜大棚嘛，然后他们想多包点地，扩大一下规模，找咱借10万块钱。啥？10万？咱前段时间不是结了点工程款吗？你都借给他了？没有，我就给他了6万，我留2万咱们用嘛。